各位大家，南无阿弥陀佛。下面有几句话，因为太重要了，师父今天要非常慎重的来跟各位大家做一番介绍。我在有一个地方啊，这些领导人啊，他无论如何要求师父说一定要写个墨宝，那我就在当下想一想，怎么样鼓励大家咯。那么我就写这几句话：以德为父，以道为贵，以安为福，以仁为寿。我就写这几句话。那些领导很高兴哦，都把它表背哦，让他们的同仁呢，所有的政府单位的这些服务人员啊，大家都要来学习。那么我今天也借这个机会来给大家做一番简单比较浅显的来解释一下，可能大家都会明白。以德为父，一个人如果有品德有道德，他是非常富有的。为什么会富有？因为一个人的品德是最尊贵的，有品德大家会崇拜你的，会对你恭敬的，那么你的人缘就特别好，人缘好就朋友就多了，贵人就明显。所以你有道德的人，他是很富有的，他绝对不会缺少朋友。以道为贵，什么叫做以道为贵呢？道就是我们对世间的道理，你明白没有？世间是虚幻，这一个不实在的东西。如果你知道它是一个无常，你懂是比什么都还来得珍贵。因为我们知道无常，就不执着，不会过度去贪求它，那么心里面就不会挂碍，不会挂碍，这是最高贵的，最高贵，这是最珍贵的啊！所以我们应该要以道为贵，这是最重要。以安为福啊！什么以安？我们的平安就是福啊，平安就是福。你就算有很大的财富啦，你的儿孙满堂啦，但是你不平安呢，每天都生病呢，每天都日子过得很痛苦，你哪里有福报呢？就没有福报。所以我们应该以安为福，平平安安就是福气啊，就是福报啊。这最后一句话叫以仁为寿。一个有慈悲心的人，他一定是寿命绵延不断，非常的长久的。我们人脾气暴躁啦，或者是过度的逞强啦，经常啊在计较当中呢，那他的生命因为经常处在一个不安的状态下，他身体就很容易造成障碍，很容易有毛病。那如果一个仁慈心的人，什么东西都看开，什么都放下，他的寿命都是很长的。所以我们要以仁慈心作为我们长命百岁的指标，我们应该要以这样来修为啊！大家都能够把它弄明白了之后，世间的人大家都平平安安、健健康康啊，都能够长命百岁啊，那就社会就太好了，社会和谐。我们恭祝大家，祝福大家。南无阿弥陀佛。